好，我们来看日本首相高市早苗竟然遭遇到这样的威胁，玉峰就要带我们来看哦。事实上，就是因为高市早苗在答询的时候说不排除台湾有事要出动自卫队，结果没想到中国这位战狼薛健，他是中国驻大阪的总领事，他竟然就在这个社群当中怒呛说要斩首，哇，这整起外交风波现在吵的是沸沸扬扬啊。对，其实我们很多人应该有听过一句话，叫做“台湾有事，日本有事”。那这句话到底是谁讲的？这个概念呢，其实是安倍晋三他流传出来的一个概念。可是呢，没有人用官方的一个身份 officially 的来宣布台湾有事，日本有事。那你要怎么定义台湾有事，你日本有事呢？结果呢，继任者高市早苗竟然在国会在答询的过程当中呢，他就直接告诉大家，如果台湾遭遇到危机的话，那么日本以极有可能陷入存立危机事态。什么叫存立危机事态？就是跟他的国防有相关的关系。那如果这样的话，他定义了一件事情：台湾如果遭受攻击，那日本是不是可以出动自卫队？以前在过去来讲的话，不管是美国，不管是在日本，对于台海之间的关系，他们只做4个字情，叫战略模糊。给大家一点空间，不要讲得那么清楚，不要讲得那么明白，那么大家有一个弹性，有一个伸缩缝。但是现在来讲的话，高市早苗要把这些事情给讲清楚了。在日本来说的话，其实还有2个事态。第一个，你对日本直接攻击，那就是什么？那就是武力攻击事态，就是他的状态就是武力攻击啊，那就不用讲了，那当然就是要反击啊。那另外一个存立危机事态，如果把台湾有事、日本有事这个框架直接在议会里面把它框住的话，那个是一个非常大的事情。那你就知道中国大陆一定会有反应嘛。没有想到大阪的总领事反应很激烈，而且我觉得他有点太过头了，会不会他当初也是没有想到说，怎么会引起这么大的轩然大波？他直接把朝日新闻讲的这个台湾有事、日本有事，这个是新闻连结，对，连结转贴之后呢，他讲的这一段话，好，帮你翻译出来，叫你们觉悟吧，什么意思呢？这句话就是说，如果胆敢擅自插手，那就只好毫不犹豫的斩断你们那肮脏的脖子。这斩首你们真的做好觉悟了吗？哇，这话听了，那你要宣战了吗？对，日本网友就觉得说，你知道宣战了吗？因为你是谁？你是驻日的外交官，你是大阪的总领事，那你既然讲出来要砍掉脖子，砍掉日本首相的脖子，你想想看，你贴的就是高市的新闻，那你是不是要砍掉日本首相高市早苗的脖子？然后发生了什么事情？薛健这个战狼外交官删文了。还把这篇文章给删掉了，对，感觉上他把这个薛健的文章给说了，但是呢，告诉大家一件事情，数位足迹啊，你在网络上面你留下来的 po 文，你是不可能不见的嘛。所以呢，你看很多人就开始骂了，比如说讲说这是国际问题嘛，对不对？国际问题，死亡预告在日本是非常非常敏感的。为什么？因为以前发生太多那种无差别的杀人，在脸书上面，在 Twitter 上面，现在的 X 上面，你发一个我要去哪里，然后做什么事情，所以日本人对这种事情是很敏感的。而且你讲的是谁？是高市早苗，是他们现在的现任首相所以呢，你看很多人就去骂薛健，但是呢，薛健他就是删文之后呢，一个封锁，然后呢，你要讲一件事情，你是一个外交官，你外交官讲到砍掉某个人的人头的时候呢，这就已经不是外交了。再讲一次，外交没有小事，所有的事情都是2个国家之间的大事。然后你现在一个总领事讲出这种话的话，这是什么？暴力威胁，明显违反了维也纳公约。那你现在是不是要来处理这些事情？那瑞德要带我们来看让这个中国跳脚的不只是高市早苗这番言论，还有我们的副总统萧美琴到欧洲议会发表演说，结果现在也引发了中国的反弹。对，没有错。那么事实上，这次萧美琴以我国的副总统的身份，第一次登上了欧洲议会然后进行这个 IPAC 的峰会演讲那么当然，国内的在野党有的人就这个冷嘲热讽说好像只是去租一个场地去演讲，那你去租看。你去租看看，你租得到租不到？还有那个网络谣言，故意讲说什么我们的政府付出了80亿欧元嘛？怎么可能2800亿，我们的外交部也不过300多亿的这个预算，怎么可能什么用2800多亿嘛？所以呢，他们那么恶劣造谣然后呢，那么用这种方式金干单，因为呢，事实上这是对台湾的外交来讲，这是一个得寸进尺的相关的在欧洲外交上面的大胜利。为什么这样讲？对。
那么这次呢，也完全达到。如果你看过电影《007》的话，我们这次外交部打了一个漂亮的胜仗，所有的故事都从1个多月前啊，我的好朋友，也就是驻德跟现在驻比利时欧盟的这个代表大使啊谢志伟的一通电话开始。那时候一通电话，因为我们接到了这个 IPAC 的2个这个的主席啊，他们的邀约了以后呢，那么一开始只是想说，是不是就用这个所谓的视讯连线的方式嘛，或者是录一段录影带的方式先给他们嘛。但后来谢志伟一通电话说，不来可惜。那么我们是不是要尝试的请我们的副总统呢，直接就到这个欧盟的本部比利时的布鲁塞尔啊？可是那个对我们来讲，那以前是不可思议的事情，不可能嘛，因为中共一定抗议嘛。中共抗议的话，你连脚都踏不进欧洲议会。那么既然如此，我们不妨试试看。所以前面都是保密的吧？对，我跟你讲，只有2个人知道，谁呢？外交部长林佳龙跟我们的赖清德总统。我们连当事者、主事者的副总统萧美琴，我们都骗着，你知道？我们都骗着，为什么？因为你要为了礼貌，所以你是不是要等到万事俱备，连东风都吹来的时候，你才可以跟萧美琴讲嘛？那萧美琴她自己当事人都不知道。我问你，老公想尽办法要阻挠，那如何去欺骗老公？所以呢，她想尽办法，老公得到的情报都是萧美琴要用视讯会议的方式呢来进行。烟雾弹。那老公还是抗议了，但是抗议的力道就小一点了嘛。是。然后紧接而来了，还放了一个假空气，就是范云会用立法委员的身份来到这个地方，因为范云本身也有加入嘛，然后包括民众党，因为需要一个执政党跟需要至少1位以上的在野党嘛的立委、国会议员，所以呢，民众党的陈昭姿他也加入嘛，然后放风声说范云会亲自来，那老公会不会被骗？老公想说那就是范云而已嘛，范云立法委员没有什么嘛，那这犯到了什么？各位要知道一件事，不是萧美琴去那边演讲，然后呢？演讲个10几分钟，然后来自世界25个国家，然后大概40-50位50几位的个国会议员啊，这边听他演讲，不是这样而已。他所影响代表的是我们台湾在欧盟的国际的友谊啊，伸出更大的一种手，然后呢，友谊之手就伸出来了。为什么？因为隔没几天，我们的卸任元首蔡英文前总统啊，又到柏林要去演讲。1个礼拜之内，2个卸任的元首跟现任的副总统一起去演讲，在欧洲是不可能的代志。我告诉你哦，为了要欺骗，为了要欺敌，所以我们用了很多的方式帮他来骗他们。但是很不幸，你知道为什么？因为在这个组织里面，在这个 IPAC 里面呢，也有亲共的这个国会议员啊。所以呢，他们从头到尾得到的消息都是萧美琴不会来，萧美琴是用视讯。但到最后关头的时候，他们还是知道了。我们的先遣作业啊，那么在先搭飞机下去的时候呢，那么当时他们就用了一招，中共如果没有意外，反正就中共干，只有中共会干这种事。在比利时的几个机场跟港口都故意派出他们的无人机，为什么？无人机派出来，你飞机是不是没办法起降？他想要用这种方式进行干扰，用无人机来干扰。对，所以连欧盟都非常的生气，欧盟都非常生气。我们这次非常感谢这个比利时，为什么？比利时其实欧洲是一个小国家，它可以扛起中共的这个等于说这个大的压力嘛，终于成功。然后告诉各位，有人问说，那对台湾有什么帮助？各位，如果你曾经去过欧洲，非常漂亮一条路线叫奥捷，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我们在场的黄世聪就刚从奥捷回来。我告诉各位，奥捷在去年的时候，台湾的国际驾照我们可以这个等于说直接通关，对不对？我们这个不需要签证嘛。但问题是，去年台湾的旅客发现一件事，在奥地利竟然没有办法用台湾的泛华的国际驾照在那边租车子那边自驾，你会被拦下来禁止你驾驶？为什么？很纳闷，各位绝对不相信，很荒谬的一件事。奥地利禁止中国的驾照、国际驾，中国发的国际驾照在奥地利使用，他们不能驾车。中国去抗议，说台湾属于中国的一部分，为什么台湾可以？所以奥地利禁了台湾的。告诉各位一个好消息，为什么呢？因为呢，在除了促使这个等于说萧美琴副总统那么到欧洲去演讲之外，就在他去的前1-2个礼拜，
我们外交部长林佳龙跟奥地利达成个协议，台湾国际驾照同样可以在欧洲使用，这就是我们台湾在外交史上的一大进步。在这里也跟大家事先爆一个料，如果没有意外的话，过去10年来，台湾不断被中国挖邦交国，对不对？我们如果没有意外的话，我们最近会反而从中国的手上挖来一个邦交国，请大家拭目以待。宏观取材，厘清真相，犀利精准，深入剖析，时刻掌握关键新闻时事，不漏接。老时段，新气象，我是钟浩和，关键时刻2.0，全新出击。